在国外被抓捕的11位明星。愁啊愁，愁就白了头。自从我与你分别后，我就住进监狱的楼。眼泪呀止不住地流，止不住地往下流。二尺八的牌子我脖子上挂呀，大街小巷把我忧。手里呀捧着窝窝头，彩礼没有一滴油。监狱里的生活是多么痛苦啊，一步一个我心头。